家好，我是百惠医疗儿科蒋本然医生。今天我们来说一说宝宝咳嗽是不是要吃止咳药。如果孩子只是轻微的咳嗽，这是正常的，我们应该鼓励咳嗽，而不是用止咳药物。因为咳嗽呢是一种症状，它不是疾病，它是我们人体的生理性保护机制，能帮助我们清除呼吸道分泌物、过敏原和异物。美国 FDA 和儿科学会也明确建议，在6岁以下的孩子要慎用镇咳糖浆，因为这个年龄段的孩子不会像成人一样把痰液咳吐出来，咳嗽力量也不足。而止咳药中的某些成分，比如中枢性的镇咳药，会抑制我们的咳嗽反射。强力镇咳的话呢，会导致痰液和病原体积聚在呼吸道，引起疾病加重。另外呢，某些咳嗽药水中的中枢性镇咳成分，比如说可待因，会有一定的成瘾性。但如果有剧烈的咳嗽，一方面会损伤孩子娇嫩的呼吸道黏膜，另外一方面呢，也会影响孩子的休息、睡眠和学习。这个时候呢，就要考虑在医生的指导下，针对咳嗽的病因进行治疗。同时呢，我们家长在家里也要做好咳嗽的护理工作。首先注意呢，要开窗通风，净化空气，提高湿度，鼓励孩子们多饮水，帮助稀释咽喉部的痰液，使之容易排出。那在1岁以下的婴儿呢，我们咳嗽时可以给予温温的白开水、梨水或者苹口水，一天呢可以3到4次，每次5到15毫升。1到2岁以上的宝宝呢，在需要时可以口服少量的蜂蜜水，每次2到5毫升，它可以帮助我们稀释痰液，减轻咳嗽。有研究发现，蜂蜜水可以帮助减少晚间的咳嗽频率以及严重度。我们也可以用手掌握成空心拳的形状，就像这样，给孩子拍背，帮助气道的痰液松动排出，并促进肺部的血液循环。如果睡觉时鼻涕导流到咽喉后部，刺激了咳嗽加重的话，我们可以尝试将头部方向的床垫抬高，有一个倾斜的坡度。如果发生痉挛性咳嗽，我们可以打开浴室的花洒，让宝宝吸入温暖的水蒸气缓解咳嗽。一旦有明显的咳喘，可以在医生的指导下雾化吸入用药。